经中言阿弥陀佛，修行精进无能御成，又言信解明记习解第一，说明阿弥陀佛工作中啊，是以第一名的标准严格要求自己。请问弟子是否可以在商业工作中以行业世界第一名的目标全力以赴？这算不算是执着？如何全力以赴又不失清净心？就刚才说过，首先你要把念头转过来，不为自己啊，如果为自己，这个境界你就没有办法突破，无法提升啊，我执犹在呀！我执是烦恼的根本啊，六道的根源啊，你无法超越啊。所以，首先呢，就是不为我，起心动念都是为一切苦难众生。啊，你很认真努力去做，啊，为什么？帮助他们，啊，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帮助众生破迷开悟啊。那你要帮助别人，必须先要成就自己，自己不成就，没有法子帮别人。啊，这佛在经上讲的很多，啊，一定啊要懂。这样去做呢，你做得再多，你心地清净还是不会染浊啊，这才叫真正的功夫啊。啊，所以全力以赴啊，你这个烦恼习气又生了，那你就晓得你的清净心失掉了。啊，又有烦恼习气。啊，常常反省，常常改过。啊，这是长城功夫，不是一下就会得到的。